这个绿呢是民进党用来 A 老百姓的钱的一种口号而已。就是你是一个有生态思想的人，你怎么可能把公园绿地农田全部铺满了光电板？对，我们保护湿地都来不及。好，所以我觉得今天的民进党它其实是异化的一个民进党，跟我们当初啊寄望中的那一个民主进步有进步思想的那个政党，清廉的爱老百姓的那个政党呢，有很大的差距了。所以现在民进党让我们非常非常失望，他真的是假党假替啊。管中闵讲的嘛，民进党够狠的啊，当着高端你政府的采购怎么可以当作机密说三十年不要公布的？到底多少钱买的？跟民进党他们现在都很有钱了，我告诉你们，民进党是，我说新潮流有500亿的小金库，其实不止，那是好几年以前了。经过他们在执政这8年了，新潮流至少有1000亿的财产。他们搞政治是为了赚钱，他们没有理想性。这个政党，现在他们没有理想，他们爱台湾吗？所以他们已经不是我们当初追求的那个理想中的民进党。绿能的问题出在哪里呢？就民进党呢，他为了说要给他的这个绿能合法化，所以他就去鼓励大家，他们自己去搞这个绿能公司了。然后呢，跟卖给台电的价格是我们一般老百姓去买电的好几倍。他卖给台电5块钱，那台电卖给我们老百姓2块一度啊。所以这个绿能是民进党用来 A 老百姓的钱的一种口号而已。他们现在的这些民进党人并没有真正的生态主张，他们并没有真正的保护环境的这种生态主张，他没有。假使你是一个有生态思想的人，你怎么可能把公园绿地农田全部铺满了光电板呢？对，我们保护湿地都来不及，你一个生态主张的人，你保护绿地都来不及，你把它铺满光电板。别人中国大陆是怎么做的？他们在内蒙新疆这种地方空旷的沙漠之地去铺那个光电板，他那个光电板一铺一大片就可以给北京用10天，给北京的10倍用电，那是因为他有那个环境啊。像现在民进党，我们台湾有那个沙漠你去铺光电板，我就认为你很进步啊。你叫老百姓不要种地了，你叫大家去种电，不要种东西，种作物，这叫什么绿色思想的？所以我觉得今天的民进党它其实是异化的一个民进党，跟我们当初啊寄望中的那一个民主进步有进步思想的那个政党，清廉的爱老百姓的那个政党呢，有很大的差距了。所以现在民进党让我们非常非常失望。鸡蛋的事件，就是等于一样啊。鸡蛋的事情到最后竟然证明说每一颗蛋补贴10几块啊，还有30多块的。对，我的老天爷啊，他真的是假党假替啊。管中闵讲的嘛，民进党够狠的啊，他吃钱真的吃到什么都可以吞进去啊，铜跟铁都可以吞到胃头，他那个胃纳量太大了吧。当着高端你政府的采购怎么可以当作机密说30年不要公布的？你到底多少钱买的？高端他们在那边炒股票，然后政府花了好几百亿去跟他买，结果是无效的一个疫苗，他并没有经过合法的一个流程变成一个经过科学验证可以用的一个疫苗。这样子东西他就 A了我们国家公布几百亿，有这样子的一个政党吗？跟民进党他们现在都很有钱了，我告诉你们了，民进党是，我说新潮流有500亿的小金库，其实不止，那是好几年以前了。经过他们在执政这8年了，
新潮流至少有1000亿的财产，大发财了。他们搞政治是为了赚钱，他们没有理想性。嗯、这个政党，现在他们没有理想，他们爱台湾吗？以前他们的神主牌就是他爱台湾呢、啊，然后他们主张绿色，主张生态思想啊，他们的东西现在他们自己都不遵守。嗯，对，韩国瑜讲的是对的，魏耀前讲的也是对的，不止魏耀前了、啊，这个宝清也加入民众党，对，还有好多啊。现在徐建良就在那边写书。也不去管民进党的事情，施明德等于已经退出了嘛，像陈文茜也退出了嘛，民进党里头比较有能力的人呢、啊，大部分都退出了，有理想性的，大部分都退出了。嗯嗯，我曾经有人统计，你看民进党创党的时候的党员呢、啊，现在不到1/10，剩下不到1/10，10个有9个不是。因为年纪大的过世，其他的都退出了。民进党有10个当初的党外人士，10个有9个已经不在民进党了，所以他们已经不是我们当初追求的那个理想中的民进党。其实网军是一个时代的产物啊，因为以前光是中国时报、联合报、自由报几家报纸，现在网军比较厉害的人自己。就可以直播啊，可以直播等于可以有个个人电视台了吧？现在时代已经进步到这里了，所以在网络上你可以有很多的这个网友粉丝，这个都不需要花什么钱的，所以这是一个时代。我觉得网军无可非议，你今天你最主要的就是说，大家要网军对网军嘛。你国民党不要听到骂说你民进党网军如何，你也可以设网军啊。其实国民党不是没有网军的、啊，嗯，我们这个国民党里头啊，其实那些深蓝的老先生老太太，他们都会用 LINE 彼此传来传去。自从那个他们的那退休金被没收以后啊，国民党的那些老一代的那个党员老党员呢、啊。大家都用 LINE 就传来传去，现在大家都是网军，这没什么，这无可厚非。最主要的就是说你网军如何节制它，有没有更好的方法可以让大家负起言论责任。我的看法是最好用网络实名制。你身份证是什么名字，你就用这个名字去申请网络，你不要用假名，在用假名是不负责任的。嗯嗯，我看那个网军他们有那个像那个 BBQ 一样，哇，一个人好多只手机，像是在那边排一排、两排、三排，一个人几十个账号，这种是没有办法监督的嘛。是。但是我们现在要求网络实名制，你叫张三就用张三，你就跑不掉了，你就要负起言论的责任了。嗯。要解决，要让网军负起责任。我个人认为网络实名制是我们可以思考的一个方向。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